咱就让相信讲，人讲咱拢一丝之徒，一步之子呢，会当来从咱的道场，搁再来用心发扬光大。我相信讲，这是咱今仔来的目的。啊，有时间非常的紧急啦吼，咱预定吼，要请着咱的这个义和圣堂的，咱讲咱的李总干事吼，因为这个干事的主笔，预定要甲咱做一个简单的介绍，差不多30分钟啊，30分钟。三十分钟完的时阵呢，来请着咱的会员哦，即个国老可以参观哦，参观。一定就是4:40，4:40哦。啊，准备就是要复归，要起点哦，要等下咱的故乡哦。4:40，4:50上车哦，啊就开始。咱转来的车呢，慢慢就复归。我想你讲，今仔一路愈。因那个旅程哦，应该是讲安尼，互大家当真欢喜啊！啊，望唔敢互大家各位想老者，想啊唔转去啦哦。所以讲，咱今仔来时间是重点事的。啊，拜若有机会，恁大家若有想要来，啊，恁就甲咱机会，也是咱讲，导游各所在的经验来报告。啊，恁若讲哦，一台车、两台车、三台车，也是旅行车、轿车，我相信你最后来，咱的李总干事呢。做热心，较有时间来陪咱。啊，因为咱今仔日就是讲咱的义和圣堂的前任、副前任，也是叶江老师，拢去国外吼，开发了五工，所以啊，有打电话转来，真抱歉啦吼，无法度来亲身甲咱连接，因为拢是国外吼，啊，所以讲大家吼，到伊时阵来就坐吼，时间非常的宝贵。啊，恁若手脚若无干露水吼，遐手就瓦紧吼，嘴干吼，伊个。会无你乱哦，志工哦，伊也看袂到哦。你有摕到，甘露水无摕到嘛？唔知哦。你若无举手哦，大家免谢意哦。啊，无咱请着咱总干事哦。过来个。各位点律师，各位前任在地，大家午安。欢迎咱诸位大殿呢，莅临阮这个义和圣堂来搞阮的神祇教，来搞阮普教。那么因为阮家点律师呢，拄啊真拄好啊去泰国开这个法会呢，所以呢，每户堂堂等来的神，甲咱大家迎接，做这个啊呢真欢喜。那么阮。这个来对神，这个也是简单的这个感慨呢。我就请这个帮领人来来助笔啊，来啊个帮领人咱啊，即马就因为时间的关系，咱时间尽量把握啊，以上。各位点文书，各位前任大姐，大家午安。希望着咱天天做着，咱师尊师母两位老大人的大德良缘，以及着了咱老前人五代医生，而今仔日呢，咱因为咱前人呢，当然也是住伫咱三楼顶，咱因为咱前人靠十几岁啊，啊所以。有可能伫行动方面啊，较袂遐勉强。那咱负责人，咱点文书呢，全部今仔日伫咱11月初3到今仔日初7五天伫咱泰国咧开法会，所以呢，袂当呢来迎接着咱各位点文书啊，各位前任大德，应该讲真正抱歉，真正抱歉。那而且呢，何况呢，有受到了咱
傅坚林的主笔之诗。当然呢，因为咱拄只有签字着咱点文书呢，咱中华坛的点文书，伊讲咱各位大家时间上的这个会拄好，所以半点钟阿爸咱们大家做一番咱颐和性堂有一寡咱一贯的的这个文化。当然呢，因为我阿拄只有听着咱点文书主笔讲四点四十分要上车，如果若到半点钟。可能咱要看的是，咱要去大家所在行行看看，时间上可能无拄好，所以我发现了以简短的艺术啊，以简单，互咱大家会当做一个概念，啊，咱带一个呢，起来咱各地各所在呢，甲咱参观指教。那因为这当中呢，当然因咱这是种电脑投影的。所以呢，当然嘛，需要咱电脑人员来参咱配合。那呢，咱伫拄只要起来呢，咱伫这个楼梯前遮呢，有一个青豆石啊所拍，叫做九龙盘宝图。那呢，这个九龙盘宝图呢，当然伊的意义，因为时间相关的，我简单啦吼。九啊，就是龙的结束。那龙呢，若要达到是一种的姓氏。而过去以来，咱大家拢了解讲，咱人就是万灵之灵，这个万物之灵长。所以，咱过去以来拢讲，咱人就是啥龙的传人。所以呢，咱人若真正要达到真正咱后面那边归根入母，咱必须爱真正回到咱过去，伫李天所来的这种阳顺阳的这个灵性。所以呢，道就是阳之极。教就是同志教，那量就是这个信心，所以就是至尊至贵。咱只有就是一定要得到咱求到了后，真正真修实行，而恢复到咱本来面目，而咱真正安尼才会当倒转到咱归根入母的所在。当然呢，好较简单吼，因为咱为了节约时间，咱这文字呢。咱啊收录起来，当然咧，若如果讲咱各位这个代表有需要，因为咱这有一个简介吼，啊有这个介绍，咱会使时间上啊，拄好来咱遮啊，拄好啊，搁有剩，咱会使做一个吼，互咱各位方便。那因为咱对联呢，当然咧是咱以这个咱要做一个大吼，那因为当然咱以和相等，啊就是咱以咱和老先人。咱灵业祖何老先人，而所属内面，咱具有性能就是三十一单位之中的一个单位，吼、哦，咱三十一单位之中一个单位，所以呢，咱依据了二和两字，就是咱过去咱先人的佛堂呢，受了身份所教咱风俗，所以咱原在依着具有性能。那这个二甲和，就是讲大家会当呢。意义就是讲，发出给咱的慈悲心，以道亲的，以会当大家和他，能够以和为贵，啊，以和为贵，所以叫以着咱以和做这个咱性上的这个明星。那你伫咱这个入来的大门的两边边啊呢，啊，伫大门边有两边边的有。一柱一平，大平就是咱定定万岁，那小平这平就是咱定定将军。那咱定定万岁甲定定将军，啊，就是咱师尊的这个冠孝，咱师尊的冠孝。那咱师尊的冠孝呢，伫大方做到了后，而呢伫这个成道了后，是咱老母娘克服为定定万岁，啊，甲定定将军。当然，咱定定将军阁有另外一个称呼。啊！就咱三天主客圆中大事，啊，所以呢，这是咱两边的这个两一对的这个咱师尊的这个冠孝，定点将军加定点万岁。那当伫这个大门呢，咱这个大门呢，两边边啊，拄好刻九尾龙，九只这个龙。那你九九龙呢，啊，就是至尊的这个意思。至尊的意思。那你这个中文呢，有可能咱大家较无了解，讲。
咱。